阿布达比政府开发商 Aldar 在杜拜的全新建案 Rise by Athlon 首付款只要 5% 轻松上车。项目位于世界最大的夜市 Global Village 正对面，这一区呢是 Aldar 开发的大型别墅社区 Athlon， 旁边呢也全部都是杜拜的高级别墅区以及马术俱乐部，视野完全不会有遮挡，一年还有一半时间可以欣赏 Global Village 的烟火秀。楼下就有蓝线捷运站，社区紧邻1611以及 D54 高速公路，开车30分钟内可以到达杜拜市中心以及杜拜码头，交通非常的便利。Athlon 这个社区是杜拜第一个将运动作为主题规划的国际型社区，社区内自带国际学校、商场、医疗中心、多项运动设施、自行车环线、亲子慢跑步道、攀岩场，绿化比例超高，绿地公园、社区湖泊环绕，环境安静，视野开阔，也是全世界第一个与 Manchester 足球队联名打造的项目，品牌效应加持，稀缺性高。重点来啦，一房26坪超大坪数只要135万迪拉姆起，大约台币1100万。以台湾的权状来算的话，一坪大约30万台币。精装修交付，公设不占坪，还赠送车位。两房41坪195万迪拉姆起，大约1600万台币。而且首付款只要 5%。Aldar 背后是政府的主权基金穆巴达拉，他们不缺钱，通常杜拜的建案首付款都要 20%， 那尾款的话呢是 40%， 是可以贷款的。现在跟硕盛买房就免费赠送阿联酋来回机票，赶快咨询我们的顾问，轻松上车吧。